watch out if your enemy's a road ahead of full prophecy to be the greatest beast the world has ever seen. I feed him every day. Hello， 大家好，我是魔丸。今天的话没有错，久违的洛伊德系列，将近半年多左右的时间没有来跟大家分享任何一只的机兽，相信大家也是等待非常的久。可是大家也先别开心的太早。今天啊，魔丸要来跟大家开箱的这个系列呢，还是属于我们旧世代的洛伊德，并不是在这个最新的这种 ZW 的相关系列。也简单跟大家更新一下官方最新的消息啦。目前的话，我们 ZW 系列是已经正式结束了，正式画下句点了。换句话来说啦，如果你有想要入手 ZW 系列机兽的朋友呢，也要趁着这段时间赶快去购买。官方最近除了有推出相关的优惠活动之外，好像连着这个 ZWR 我们限定品的机兽都是有做相关的促销优惠。想要入手的朋友啦，当然也可以去附近的玩具店稍微去寻找一下。魔幻推测啦，最近这段时间过了之后，想要入手机兽的难度也就会越来越高。目前的话，有几只机兽是已经不好取得了。除此之外，官方这边当然也不是说到完全停摆啦，最近也都在庆祝这个40周年的相关活动。日本地区是正式发布了一只全新的机兽，当然台湾这边呢也是有正式代理进来的，也就是我们编号 AZ01 的40周年限定长牙狮。这一只的话，它的整体架构并不是一般的机兽，而是呢比较像魔丸之前有来跟大家分享过我们这个 Masterpiece 的相关版本，整个内部的架构呢是使用一模一样的骨骼，所以呢在行走方面会更加逼真之外，身上也是会有一些灯光的特效件。不过比较可惜的地方是啦，新版本的这个40周年长牙狮是把这个音效的部分给取消掉了，行走的时候啊也就不会有这个吼叫的声音，这个部分是魔丸觉得稍稍可惜的。但是啦也反映在价格上面啦，魔丸记得呢早期的 Masterpiece 当时的定价是定在3500块，最近的这一只40周年的长牙狮呢定价好像是在2650块钱左右，价钱是变得比较便宜一些啦。实际上呢也是可以来进行电力行走的。那魔丸个人呢其实还是会很想要入手这一只机兽，未来的话有购买但也会再持续来跟大家做这个后续的开箱。回到今天的重点啦，今天魔丸要来跟大家分享的这只机兽也是之前就有跟大家稍稍提过的，一直没有时间拿出来跟大家分享啦。那魔丸最近呢刚好又遇到另外一件事情，所以呢才突然想起来，今天的话就运用点时间稍微来跟大家分享一下。相信大家看到片头呢应该多多少少都猜得到，没有错，这个系列呢也是魔丸一直没有来跟大家分享，也就是我们这个生化武装的系列。目前大家看到的这一只就是我们编号 GB002 号的生化暴龙。从这个外形来看啦，其实是走这个全骨骼的架构，这也是这个系列当中呢最大的特点之一。除了这只生化暴龙，魔丸这边也曾经入手过迅猛龙以及三角龙，应该还在魔丸之家的某一个角落，也都是在同一段时间来去进行购买的。不过唯独这一只暴龙啦，魔丸这边呢一直舍不得拆开，到现在呢10几年都还是以全新未拆的方式继续保存。那这个生化系列的机兽呢，魔丸有印象好像是在2005、2006年左右正式推出的。当时的话推出到最新的生化系列是已经把之前所有这种经典的电力行走装置给全部取消掉，换来的呢是这种最新的球形关节、球形的架构，在摆设姿势上面呢会更加的灵活之外，可是呢官方这边还是有融入原本的这种电力装置，供应的地方也就只有在灯光上面的展示效果而已，也就不会有其他的机关。唯独这一只生化暴龙除了有灯光的基本展示之外，声音的这个地方呢也是有完整融入的。魔丸曾经在某一支的洛伊德影片当中有特别提到过，洛伊德的系列呢除了五巨兽是很难取得之外，另外如果你有想要入手有音效的洛伊德机兽，其实也是非常的稀少。之前魔丸有来跟大家分享过 Masterpiece 所推出的长牙狮以及长牙虎之外，早期的五巨兽哥吉拉斯会有一个物理式的吼叫之外，接下来魔丸的第一支拍摄的影片，我们的 RZ064 超战斗暴龙一样是会有一个音效上面的切换以及转换。最后一支的话大概也就是目前大家所看到的这一只我们的生化暴龙，一样是会有融入一个音效的设计。洛伊德的系列前后相加，所有的机兽有声光音效的大概也不到10只左右啦。有机会可以特别入手到这一些有特殊机关的机兽呢，魔幻觉得还算是蛮开心的。那回到我们这次的重点啦，一样稍微来看一下盒子的背面，上方处呢这边就有特别写上一些基本的资讯。当然这一次也因为是我们旧系列的机兽，所以比例的话一样是在1:72。除了有一些基本的球形关节可动之外呢，当然这一次也有一些很大的看点。首先可以看到这边也是有类似一个
个本能解放的概念啦，侧边的这个肋骨呢是可以直接张开的，魔安觉得也是蛮有创意的。这次的整个外骨骼的架构呢，也是可以直接拆卸的，变成说可以直接看到内部的这些机械效果。最后再往下，我们的驾驶呢一样是有融入在这一侧机体内部。很特别的地方是，驾驶乘坐的这一个位置呢，刚好也是我们 ZW 系列暴龙驾驶呢所乘坐一模一样的这个地方，不过啦是变成比较裸露的外部位置而已。那这个地方啦，魔安推测呢，应该也是有参考一些早期的机兽再来进行改造的。外壳的部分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侧边这边呢，一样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魔安当时入手的价格没有错，也就是在339块。不过这个价格啦，也是在将近快要20年左右啦。魔安当时还在读国小、读国中的阶段，偶然之间上台北啦，刚好遇到玩具特卖会呢，看到其中一个花车里面放着好几只这样子的生化机兽，都是没有人要的。魔安也是趁着那段时间啦，直接入手了这个大全套。那其他只啦，之后有再找到的话，一样也会再拍摄成影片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这边的话，魔安也就不再多说啦，赶快来跟大家开箱啊，来看一下里面内部的东西啦。打开之后可以看到，在我们这个生化的系列，其实零件的部分算是这种半组装的完成品啦。最主要在内部的这个骨骼架构这边呢，这边都是已经组装的完成品。关节这边的固定呢，甚至都还有使用实质的这种螺丝起子来进行固定的。整个的这种膝关节架构啊，都是非常的扎实。这也是早期的机兽啦，设计上面还蛮大的一个看点。那除此之外啊，我们最主要的身体架构呢，最主要的音效部分呢，也是在这一块，当然也算是一个动力核心的部分。接下来在左侧这个地方呢，当然也就是属于外骨骼、外盔甲的部分。早期的机兽啦，这边都是需要使用模型剪裁来进行制作的。很细心的地方是，它实际上的这个涂装呢，都是非常的细致。基本上是牙齿这边的涂装呢，都是有做到分色的。这个地方啦，也是魔安觉得在设计当中呢，算是一个蛮精致的看点。最后的这一代没有错啦，也是属于我们身体正中间的这个外骨骼的部分。这边啦，都是直接组装上去就可以了，都是不需要再另外做任何的加工。这个部分啦，在早期的套件来说呢，其实也算是蛮贴心的。虽然我们生化系列是已经改成球形关节了，但是啦，还是要维持洛伊德的基本传统嘛，像是这个小小的软塞，这边也是制作一个类似这种特效件的感觉啦，稍微组装进去呢，也是可以完整还原这种早期的机兽式样。后面的这个地方呢，当然也就是我们这一只暴龙的专属支架啦。早期的洛伊德系列啊，其实呢多多少少都会附上这样子专属的支架，就算是静态摆设啦，也就不用担心这种软脚的问题。这个部分魔安觉得还算是蛮贴心的。那最后的话啦，没有错，魔安这次也是买到这个初回的版本，所以啊，一样是有附上这张特殊的洛伊德卡片，也算是纪念这个初回限定的式样。因为在小驾驶这边呢，就是以这种深红色的样式来呈现，知识上面的呈现啦，也跟传统驾驶是一模一样的。这边的话，魔安也就不再多做讲解。详细的盒组内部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啦。那魔安今天的话，当然也就不会来进行开工啦，还是想要以全新未拆的方式来进行保存。但是魔安不是答应大家要来开箱这只暴龙吗？怎么在这时候反悔了？其实没有啦，影片的前面我有特别跟大家提到啦，最近发生的事情呢，也就是没有错，魔安又再一次收到了这一只生化暴龙。会特别收到这一只啦，其实还有一个小故事啦，也就是在上一个礼拜六跟礼拜日，刚好是台北这边的动漫场次。魔安这次啊，也是只有参加其中一天，那也因为刚好有拿到这个 VIP 的票券，所以是很快就直接入场了。这次的动漫场次啦，在后半段这边呢是有规划这个玩具市集的部分，入场时间比较早啦，所以去逛的时候呢，大部分的摊位都还在摆设。偶然之间就看到其中一个摊位的最顶端的架上就出现了这一只的身影，当下是还蛮激动的啦，所以就赶快询问老板说这一只是要卖多少钱。老板也是犹豫了好长一段时间啦，最后是跟魔安开了1000块的这个价格。虽然是没有盒装啦，也没有这个支架的部分，但是整体的保存啦都还算是蛮完整的。魔安这样子目测啦，也是没有看到任何的缺件，所以啊，当下也就直接购入了这一只，真的也算是非常的开心。购买当下，魔安就已经知道呢，它是会有一个电力的机关，不过都经过10几年了，已经是有抱持着最坏的打算。结果后来回家之后啊，稍微替换了一下电池呢，按了几次这个开关，没有错，它又再一次复活了。这个音效的部分以及这个灯光的连
动都是有的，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开心啦！1000块可以收到这一只我们的生化暴龙。那也简单跟大家分享一下啦，这只生化暴龙虽然是没有这个电力行走的装置，但是呢还是有一些基本的可动架构。首先在头部的这个位置，嘴巴的这部分呢，当然也就可以做一个基本的开合，想要呈现的姿势呢也算是蛮容易的。接下来在脖子的这个位置呢，这边是采取2个球形关节的部分，头部这边可以来进行转动之外，靠近身体的连接处这边呢，一样是可以做到不同的姿势摆设。那在靠近身体的这个位置呢，可以看到第一块的这个部分，我们稍微把它给打开，里面的话其实也就可以直接看到我们的小红人啦，我们的驾驶呢坐在这一个位置。这次的设计啊，也是采取一个比较隐秘式的设计，在手臂的这个部分一样是使用单一颗的球形关节方式呈现姿势的话呢，除了左摆右摆之外呢，上下摆动也是完全没问题的。手指的部分呢，当然也就可以来调整基本的这个位置。左右2只手的设计概念呢是一模一样的。接下来再往后方，没有错，到我们大腿处这边呢，一样是使用单一颗球形关节的方式来进行固定的。基本的摆动之外呢，这边也是可以做到左右的摆动，在角度上面的调整呢，也就可以更加的丰富一些。最后的地方呢，在我们指甲的这个位置呢，一样是有做到基本的上下可动，地板之间的接触呢，当然也就会更加的服帖。这个地方的设计，魔安自己算是蛮喜欢的。最后的话，当然一直到我们尾巴的这个部分，这边呢，则是采取了4个球形关节的部分，分别是在与身体的连接处这边有一颗球形关节，那在尾巴这边呢，则是采取4段式的设计，中间的话分别各有一颗球形关节。尾巴上面的摆设呢，但也就可以因此而做到更多角度上面的变换。这个地方呢，魔安自己算是还蛮喜欢的。最后在机关上面还有一处的可动，没有错啦，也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这个肋骨架构呢，它一样是可以向外延伸，变成一个类似这种武器的机关。左右2侧啊，都是可以做到这样子的效果，当然呈现起来的概念呢，就比较像是这种本能解放的部分。简单跟大家分享完可动啦，接下来呢，魔安觉得还有一个很大的看点，也是在于眼睛这边的设计。这次的话呢，也是使用这种透明键的方式来呈现，搭配我们的暴龙啦，看起来呢也就会有更加凶猛的感觉。除此之外啦，在胸前的这个部分呢，一样是使用单颗的红色透明键。这个地方啦，是官方原厂出厂之前呢就已经安装完成的，也因为这边是会有一个灯光上面的联动，灯光上面的控制呢，我们只要按压背部第2颗以及第3颗的这个位置，这边轻轻往下一压呢，当然我们的灯光除了会亮之外呢，声音这边也会有做到部分的联动。魔安这边就直接展示所有音效呢，稍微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声音这边大概是会有5到6种左右啦，但是除了一个吼叫的长音之外，魔安觉得其他都还算是蛮类似的。早期的玩具啊，有机会把这个音效呢融入在这机兽当中，魔安自己还是很喜欢这样子的设计架构。那这边的话，魔安也就不再多说了，直接拍摄一些细节的画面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我们就直接进画面喽。Inside of me, you better watch out if you ignite me's a road ahead of full prophecy to be the greatest beast the world has ever seen. I feed him every day like the bones clean. I feed him all the hate and he grows me, and he gets claws real big, pissed off quick. And if you cross him, you might drop dead. Metaphorically, of course, settling the score, never getting bored, loves the blood and gore, always wanting more, feed him from the source. They don't really understand until they feel the force. Departed, if you start shit, you'll be heartless in the darkness. Torn apart quick, you left scars ripped, you'll be chewed up and discarded. And this world ain't right, won't accept it. Negative energy, I expect it. Once it's in your mind, it's infectious. So fight for your life and reject it. You better give me space, I'm protective. My adrenaline spikes when I'm threatened. And if you stay in my way, I'm aggressive. Cause when there's no exit, I'll kill when I'm desperate. Adrenaline pressure, it's stormy weather, lightning, thunder, pouring weather. Yo, I'm a go-getter, try to do it like me, but I do it better.
I got a mind that's clever, the beast inside is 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啦。旧系列的洛伊德想要再收到，真的也算是可遇不可求啦。偶然之间有机会可以找到这只旧版的生化暴龙，真的也是非常非常的开心。那未来的话啦，魔安这边呢，如果又有再找到这个生化系列相关的机兽呢，一样也会再拍摄成影片，再来跟大家继续分享一下。最近啊，官方这边发布这个40周年的消息呢，新的机兽其实数量上面也不算少，不过啊，目前都还是处于这个开发的阶段。魔安个人啊，还是会很期待啦，官方这边除了长牙狮之外，可以再推出其他比较经典的机兽系列，相信啦，在销量上面呢，应该也会有不错的表现。当然，也就只能期待官方这边后续公布的消息啦。好了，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喽。我是魔安，我们下支影片再见，拜拜。